我再问一下庞博士啊，我们从技术的角度来看，是不是这个比特币啊，先天它就带有这样的属性，容易被看成是或者成为一种投机的工具？我认为这个答案应该是对的。为什么呢？就是比特币呢，它背后呢，它的机理是依托技术，依托算法，那跟我们传统的这个货币相比呢，它是截然不同的，使得它有一种特立独行的特点，然后呢又没有什么实体经济跟它挂钩。据说有人华尔街说看高的25万美元，这个都有的，这种论调都有。那也有人说它可能会跌的1000不止等等，这种就没有人能够印证这种观点，也没有人能给一个合理的解释，所以就使得这个投机性呢更加浓厚，好像就变成一个数字游戏。我再来问问飞艇啊，你在线吗？还在。那人总会去找到投机的对象，无论是郁金香还是明天可能是一张草纸，都有可能的。就是说这些人他没有比特币他也会去投机的，就是找另外一个东西而已。我是这样的观点。我不知道刚才飞艇的这个观点李毅同意吗？这个我认为他说的很好呀，是这样子的呀。这个人类的这个贪婪和这个投机，你看那个华尔街你看这么多年搞了多少金融创新呢，是吧？这个什么次贷对吧，这个债还能卖来卖去，是吧？这打包对吧，这个我觉得都是坦白讲，我认为这个那不照样有那么多人炒嘛，是吧？对吧？那当时大家都觉得这是一个发财的机会啊，对吧？恨不得都要告诉亲朋好友都得参与啊，是吧？但是现在我想这个大潮退去，对吧？就知道谁在裸奔，总有想一夜暴富的人存在哈。总有不是。那李楠老师您怎么看？我觉得这个取决于我们的市场环境的监管环境。我觉得比特币这样永远存在下去是有可能的，但是它之所以价值这么涨起来的话，一方面是由于我们有不停的韭菜进来，还有一个原因是因为我们市场上有一些这种限制条件，比如说在这个2020年的新冠疫情的过程中间，使得我们很多必须要经过现金交易的一些交易没有办法进行，以后他们转而投向比特币。在我看来，这是比特币上涨价格的一个动因，所以这是我们金融监管的一个核心问题所在。我觉得李楠老师提出了一个非常好的角度啊，对于虚拟货币这样一个交易，它的这个监管的难点到底在哪里？如果引入监管机制的话，我们怎么来画这个监管的边界哈？从这几次打击来看，就是一次一次呢，就是国家这个出手的这个我觉得这个更加逻辑性更加强。就是然后呢，就出手的这个效果呢越来越好。2013年是央行，央行然后跟这个商会然后工信部发了一个文，就是防止这个比特币这个炒作的风险，提示了风险。那个时候就国务院已经注意到这个问题了嘛，开始这个中国已经开始有人在开币所了嘛，那这个你在开在中国嘛，那肯定会越来越多的玩家，中国玩家进去嘛，所以要提示交易风险，就是你注意这个事儿有风险。OK， 好，那2017年的这一轮打击在哪里呢？当时呢，那个据当时的统计啊，就是2017年底的时候统计，就是那时候发叫 ICO 嘛，就是这个币的发行里面大量的都是割韭菜的，年底的统计是47%都是所谓的空气币，它提供兑换。他能迅速的就能套现就走人，所以这个时候呢，国家呢出手来打击，我认为这个打击是对的。因为我们国内这个环境的总体，我觉得从2017年9月4号就是央行出手以后，我认为总体还是比较平衡的，大部分的那个炒作行为呢可能都不在国内发生了。那么很戏剧化的可能是美国这次也叫量化宽松，叫什么1.9万亿下去以后，那么很多钱都流到这个领域里面来了。但是您在说到这儿，我可以补充一个细节啊，其实美国财政部也建议要收紧对数字货币的税收监管力度，10000美金以上的这个交易都要上报给国税局啊。那它的这个打击的角度和我们国内的这个角度一样吗？我们国内现在已经是从2017年开始是不能够进行交易，不能就是现在特别强调了说你无论是挖矿还是炒币都是非法的。那么我们现在的一个核心的监管的核心就在于，你是如何通过把你的资金跨境非法通过跨境去到美国市场上去炒币，这可能是我们中国现在需要去监管的一个核心所在。那美国现在的话，它的这个从我看这个Elon Musk 他开始进行
行有这种炒币的这种行为的话，我觉得迟早证监会会出手的，因为这个不是一个合理的实体企业应该要做的事情，他是拿着他的这个股东的钱去再进行炒币这样的一个高风险的操作，这个在我看来，美国的这个证监会迟早会出手的。去年的时候呢，其实美国呢有过一轮。可以看成是监管嘛，它跟我们不太一样，因为它呢都是总是依托于它现有的法，因为你发币这种行为，如果你认为是一个证券发行行为，它必须要接受证券法的这个规范。那么证券法里面呢一个很重要的一条就是信息披露要及时，像我刚才说到的，就是里面不透明，这个肯定不可以，因为老百姓他不透明一定会出问题。那么他要求你把一系列东西都公布出来，或者在网络或者通过公开的渠道。其实还要补充一点，刚才其实李毅在快问快答当中也提到了啊，一个碳达峰的一个概念啊。我们注意到这个，英国金融时报就提到说啊，比特币的耗电量堪比一个欧洲中等面积的国家，所以他说这是一个肮脏的行业，是一个肮脏的货币。那么有科学家就计算过说，截止2021年的5月17号，全球挖币挖矿的年耗电量是1348.9亿度电哈，这是一个惊人的一个数字。是的，我今年因为金融时报它的数据是来自于剑桥大学的一个叫另类金融研究中心啊，来自于那个数据。我是今年2月份我看了他们的数据，如果比特币是一个国家的话，当时在全球只排第30位，啊，排在阿根廷的前面。那么就这两天啊，就是我看这个就已经窜到27位了，耗电量排在瑞典的前面了。嗯，那么所以这个耗电量是极其惊人的，也同时说明进场的这个机构矿工这个非常的踊跃，因为大家竞争嘛，对吧？竞争力要这个算力要提升嘛。然后呢，这个数据里面披露的就是说，全球这个算力的最集中的啊，接近70%就在我们中国。嗯啊，所以中国已经不允许挖矿了，为什么还有算力70%在中国？就偷偷的挖，没那么快呀，对吧？那5月21号才刚刚下文，最近才管得比较严，没那么快。李楠老师对于这点有什么补充？我就是还是刚才我说的，这个比特币这个挖矿的本身它的这个设置就会使得它的这个产出能耗比会越来越差的，就是你挖出一块币所要耗的能量是越来越大的。嗯，所以在这种角度上来看，即使就是缩小这个比特币整个这个市场的规模是迫在眉睫的一件事情。好，最后一个问题哈。随着中国不断的重拳出击啊，随着全球也在加强对于虚拟币这个市场的监管哈，那未来这个所谓的币圈、矿圈、链圈会凉凉吗？庞博士，您怎么看这个问题？比特币的未来？我是这么看，就是从大的这个数字化的发展方向来看，就这个比特币为代表的这个数字货币为什么会出现？我们有一种观点，就认为呢，就这个数字化经济出现呢，它需要金融进行数字化。那么金融数字化是不是一定要以这个数字货币的方式来出现？所以呢，我们特别鼓励呢，国家量币驱逐劣币。我们国家央行出了这个法定的数字货币。那么以这个法定的数字货币出来之后呢，我们把主要的应用场景都占领了以后，那么可以在一定程度上把这个劣币给它驱逐出去，就它具有很强的投资性，然后呢又非法集资、什么反洗钱这个领域都会面临很大的这个挑战的这样一个现象呢，把它驱逐出去。这个是我们的一个看法。好，谢谢啊，庞博士。来，李老师、李楠老师。我的看法有一点不一样，就是我认为我们的链圈，也就是所有的这些区块链技术，其实对于提高我们金融的服务的有效性是非常有效的。所以我认为，如果能够把链圈的技术应用到我们的金融服务中，这是一个非常有场景的，应用到不同的场景上面，这是一个有非常有前景的一个行业。但是币圈的话，我认为是一个纯粹的没有任何基本价值的炒作和投机。那么取决于我们监管的智慧，如果我们能够设计合理的监管的话，我认为这个币圈可能会长期存在，但是应该是控制在可控的范围内的。那么最后那个矿圈的话，应该是跟币圈在一起的，如果币圈没有那么大的话，矿圈最后因为它的这个能源的这种不合理性和高能耗性的话，它不应该有存在的这个经济基础。与其赌不如输。对的。谢谢李毅老师。钟本聪在2012年，应该是在那个密码这个群组里面发言，应该是最后一次。最后一次发言里面有一句话我注意到啊，就说他说对他来说这个比特币啊，将来会怎么样？他说两种可能，就是很极端的啊，一种就是人人都会用的，
一种呢就彻底就消失了啊。然后他最后一句话说是他已经去干别的事儿了。对于占整个这个比特币算力70%左右的，然后我们的整体的这个资金和这个玩家，那么在他那儿占的份额那么大，我觉得如果说中国政府对他这个打击应该是本质的打击啊，那可能会打回原形。打回原形是什么呢？那我觉得一个很小的一个群体，你像我们其实也会长期关注它，但是它绝对不会说进入到平常的百姓家，进入到这个老百姓餐桌上在讨论昨天赚了多少亏了多少这种事儿，我觉得应该不会再发生了。这个金融世界啊，从来就不缺戏剧性哈。像比特币、像虚拟货币这样疯狂和跌宕的这样一个变化莫测的行情，即便不在比特币上发生，恐怕也会在其他的地方发生哈。毕竟这个投机之王啊，这个杰西·利弗莫尔他说过啊，投机就像山丘一样古老啊，只不过换一座山丘而已。但是呢，如果说哈，这个一个发明也好，一个创造也好，如果只剩下投机这唯一一种功能的话，我想离国家监管啊这一刻也就不远了。好，感谢三位专家，也感谢飞艇的连线，感谢电视机前朋友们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会。